嘿，大家好，我是信浩。嘿，大家好，我是熊浩。那今天这部影片呢，我们带来是福田的一个实战解说。那这一场还是跟这个肥鹰说双排。那时候就想说啊，不知道选什么，干脆那选一个福田来玩好了。因为我跟肥鹰在玩的过程当中啊，我从来 never 哦都没有选过福田。那为什么我选福田呢？因为啊，上一场我跟肥鹰玩的时候啊，他好像没什么角色，就选了一个福田。我看了一下，就觉得这个福田可能需要稍微的啊。这个进步一下，所以呢这一场我就选了福田，但是不得不说我的福田也是9999啊才玩一次。那这一次呢，我就在想啊，我到底是要带弹跳套呢，还是带这个全传控套？因为啊全传控套呢比较容易晃倒人啊。那最后呢 ，stick about 啊，我最后就选择了是这个全传控的福田，应该是不是叫全传控啊？30传控，因为啊看到对方选阿神，那再加上我们阿木，我想说，阿木正常来讲应该是可以很好守阿神的，所以我们也不太需要去补，因为福田呢本来的火锅能力就没有那么强。那现在呢，我又带了这个全传控，基本上啦，想要帮忙盖到阿神啊是。吃人说梦话，吃孔雀饼干说虾饼话。那跟我熟的朋友都知道，我这个人啊最喜欢白嫖了。出去的时候就会说，这一杯你先帮我付一下，我再还你钱。从此之后就没有还过人家钱，所以这一场呢，我一定也是要嫖伎俩嫖到底的。好，虽然跳球失败，但是在我的预料之内啦。那等一下呢，可以看一下我们这边的进攻。这边呢，阿神第一球没进，受到干扰肯定没进。第二球很有可能进，不知道现在阿神这么顶，但是这一球运气好。来注意一下我们怎么打进攻的。我这边呢不会急着去用福田，就直接做一个进攻，先稍微晃一下。这时候注意一下我的跑位，我直接跑到阿木后面，抓到没有人的机会，一个 catch and 一般投篮，控位出手，一个 long to G。可以发现呢，对方呢都会想说啊，福田就是要冲篮下，冲篮下。所以呢，在我接球的时候，他们都会集体的往篮下去进攻，去防守。那在刚那一球呢，我就直接抓一个反差心理，拉到外面去投。那阿神呢顶了三球，很可惜还是被他顶进了。那么其实照理来讲呢，福田呢很多人都会第一球想要打进去，所以很多人都会有下意识第一球要防止福田灌篮之类的。那可是我刚第一球是投篮，那这边一个上篮二段被盖，不过没关系，我这边告诉你们啊，机制球已死亡，这边一个飘。漂移嘚飘嘚飘嘚一个飘，虽然是单速球，但还是投进了。所以我个人认为机制球呢，在这个版本真的已死啊。好 ，OK 呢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，对方基本上都是阿神在进攻啊。那这边我想说帮忙抢个篮板，结果这个时候哇，一个错位让古川呢抓了一个后撤机会。我觉得他也是眼明手快，手脚啊非常的利落啊，直接就给他按了一个接球后撤。那下一球呢，我们看看怎么打。这边的话呢，你看樱木站的位置比较远，对方都在篮下。不过这个弹道我一看就知道弹了出来，还好我们家樱樱厉害，这边冲到进去转身一个 Thank you very much， 吓到你们了吧？那因为呢，我大概已经知道这个机制球就完蛋了，所以呢，我的打法都不会偏向是就是要打机制球，因为不然的话，这样就很容易被别人猜到。好，那么下一球呢，我本来想说要漂移的，哇，结果一个失误被对方抓了个正着。那这个时候呢，看到阿神又要跑，这时候古川会不会直接投起来呢？他这一球是第二球，但是这个弹道一定是弹出来的啊，漂亮！我们家英英就是这么厉害。好，这一球呢，可以看到我的持续在外侧，有没有看到？我现在在外侧哦，但是呢 ，but 下一秒，嘿嘿，我就到内侧来啦。呀，这个就是我觉得福田呢的另一种比较嫖伎俩的方式，就是你一下在外面，一下在里面，他们完全不知道你要干嘛。那在阿神狂顶猛顶，他非常坚信他们的篮板能力，但是呢，在我看来。啊，就是这个阿木防守失利啊！照理来讲，这么多球应该盖下一球了吧？难不成要我这个传控30的福田去盖吗？那这一球呢？啊，又要没按出来，算是一个失误。这个帝王分球，我以为分到我手上，严重干扰篮板球。哇哦，这个颜面神经补篮居然被对方碰巧给盖了下来。那阿神这一球弹了出来，弹道非常明显，交给我们家的英英。那球权再次回到我们手上，现在是8分差距。这一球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那么这一球我们再重新看一下，你可以看到我跟这个樱木啊在接球的瞬间是重合在一起，虽然这是天时地利人和，不过呢当时呢我看到这一球的出现，我想说哎呦有料哦，因为呢他们不知道到底是樱木接球还是福田接球，所以也不知道怎么防守。那这一球呢R3又干进了，我的妈呀！我们家的阿莫不知道到底是带传控套还是弹跳套，因为他始终没有晃到人，所以我在想他到底是传控套还是弹跳套，但他又始终没盖到人，所以我在想应该是传控套吧。那这一球呢，做一个假动作啊，切进去。那因为刚刚那个招式啊，我是第一场用的，这一场第一次用，所以对方可能抓不太到。但我这就觉得啊，这福田就是进攻是非常的多变。那这一球呢，居然没盖下来，不过这个篮板位置有我掌握，这个篮圈我。
死死的抓住。那我一直很期待阿木换个第三，那这边的话阿木居然直接的就把球给我，就是我蛮怕的，因为这个太明显了，太明显了，会盖的古川真的会啪叽一下就把我盖下来。那么来注意一下这一球的防守，阿木一个地锅，但是真的距离太远了，那个位置真的基本上不用地了。那我们来注意一下下一球，你可以看哦，这一球的我正贴阿神很近才盖得下来，真的是要帮忙盖，就是阿神已经跑了一个 catch 控位出手距，为什么会控位呢？可以看到呢，这个时候阿木啊还想抄小田，所以直接放空了阿神，给他了一个追平三分弹 4-3 的机会。那我觉得这个就是跟阿神的人很常会有一些失误了，就是想要补防之类的啦。但我个人觉得呢，你补这种两分还不如守好自己的三分。他这里的狂晃猛晃，但是就是晃不出来。这里突然一个地分，我吓到，我再分球，一般分这边做一个假动作，二段，哇哦，被成功封阻。因为当下我实在是吓一跳，没想到他居然分给我，完全没有那种意识感。因为照理来讲，这边先轻松盖啊。照理来讲啊，假设啊，我的阿木要递分给朋友、给别人，我一定是离那个人远远的啊，就是很有意图的，就是哎，这一球我这个队友可能会递分给我的那种感觉。但是阿木是在人群当中把球给分出来，但他有可能想骗大了，有可能想骗大，所以这个不予置评，每个人的打法。那下一球呢？我们现在是一个落后啊，不过还有40几秒时间，我这边直接抓到一个身位差切了进去。刚刚那个位置呢，看到小田比较偏右，所以我就直接旱地拔葱，也没有旱地拔葱啊，就是一个上篮。那这边的话交给阿木的一个 D， 这时候赶快往后面跑，往后面跑，往后面跑，哦、完了完了，这时候阿神很有可能一个 catch， 果然骗起来之后，古川居然还想再交给阿神出手，难道阿神想被我们盖？漂亮啊，阿木，你这一球真的盖的倍儿棒。那这时候呢，再一个 catch， 我就知道这一定是一个 catch， 一木抓到这一球，时间剩下最后的16秒钟，该怎么打呢？一木说他有大，难不成我们直接随便在三分线投出去吗？还是哦，还是掉球了，我的妈，最害怕就是这种掉球，剩下5秒钟，怎么出？出手呢？怎么出手呢？就这么简单，绝杀 ，It's good。那这一球呢，就成功的。对方一定想说，有这么简单吗？有这么简单吗？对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好了。那么今天这一部影片呢，就到此结束了。那希望呢，大家呢可以因为我觉得啊，给大家多一点防守福田的一些概念呢。因为我之前遇到一个福田的，我真的觉得他很强。我第一次遇到他的时候，我觉得我猜透他；第二次我完全猜不透他。所以呢，我就稍微的仿照一下，就是尽量啊，不要让你的打法太明显，不要真的是一球内一球外，不然真的太明显。你可以看到，我已经放飞自我，完全不管什么机制不机制的问题，我直接无差别进攻。你就猜啊，我就是连续进攻篮下，我就是连续外线投篮之类的。好了，供大家参考。那么就下部影片见 ，See you， 拜拜。